我是宋家从小流落在孤儿院的真千金，这12年来我受尽苦楚。我的亲生母亲宋云舒终于找到了我，我以为终于能获得我渴望已久的母爱了。谁知妈妈竟然说我流浪在外，任人欺凌，是老天有眼。少在这装模作样，你是不是心里在恨我？恨我为什么没有早点找到你？恨我让别人占了你的位置？妈，不是的，我从来没有这样想。我告诉你宋之意，你流落在外，任人欺凌，那是老天有眼，也是你命里该的。妈，您别生气了，医生说了，您不能动怒的。妹妹，如果你是因为妈妈在你走丢之后领养了我，心里有怨气，你就冲我来，别拿妈撒气，我求你了，好不好？晶晶，他就是个丧门星，你让他走，我不想看见他。妈，我给您磕头了。妹妹，妈活着的时候，你在病床上端屎端尿伺候了3个月，不也没换来她一个笑脸吗？就算现在你哭得再大声，她也听不到了。你知道妈怎么给我说你的吗？她说你就是个讨债鬼，天生下贱胚子，根本就不配当她的女儿。妹妹，妈从头到尾都没有把你当女儿看在一眼。宋晶晶，今天是我妈出殡的日子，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叫的还挺轻。宋之意，你问问这灵台上的人，他认不认你这个女儿？对了，忘了告诉你，遗嘱今天下午宣读，你要是有空呢，就来一点；要是没空呢，反正也没什么区别。遗嘱吗？妈妈，你会给我留下什么？根据宋云舒女士生前立下的公证遗嘱，现就名下主要财产分配宣读如下：第一，宋云舒所持宋氏集团51%股份全部赠与林建国先生。宋云舒，就算我是入赘到你家的又怎么样？从今天起，宋氏就该改姓林了。第二，南城核心区870平云顶别墅赠与宋晶晶女士。那个别墅价值5个亿呢，妈果然把我当亲生女儿疼呢。妈，你会给你的亲生女儿留下什么？第三，宋云舒留给亲生女儿宋之意女士的遗产为一句话，那句话是“老天有眼”。老天有眼。妹妹，你忘了，1年前你跑来宋家认亲，妈当时说，当初你走丢12年，任人欺凌是老天有眼，妈心里得有多恨你啊，连死都要留这句话给你。对待仇人也不过如此吧。当初立遗嘱的时候，我在宋云舒的身边看着，他对亲生女儿深恶痛绝，说1分钱都不会留给他这个讨债鬼，真是不枉费我的一片苦心。你是说，他临死都认为我丢了更好？妹妹，这可是你自己说的。你想啊，这12年给他端茶倒水、陪他聊天解闷的人是我，你一回来什么都没做，就想要把原本属于我的东西全霸占了。妈那么疼我，怎么会同意呢？妈，所以既然你已经有了那么疼爱的女儿，当初为什么要找我回来？只是为了亲口告诉你我是多余的吗？别光给我夹菜，你也快吃啊。晶晶真是懂事。自从我回来，妈总是对我不冷不热的。如果我给她夹菜，她是不是也能多看我一眼？妈，您尝尝这个，很好吃的。哎呀，妹妹，你不知道妈对鱼肉过敏吗？你是不是因为你这些年一直在外边受苦，心存怨恨，所以故意要害妈？我没有，我不知道妈对鱼肉过敏。我看你是想要我死吧？
你对你的亲生母亲都这么用心险恶，当初你走丢了，真是老天有眼。妈，当时真的不知道你对鱼肉过敏，不然我不可能给你夹鱼肉。可您为什么不肯听我的解释呢？就算我们中间缺失了12年的陪伴，可我们毕竟血脉相连。您真的一点都不爱我吗？之意，你别难过了，你妈已经死了，但是咱们活着的人还得往前看。你还有爸呢，爸现在是宋氏集团最大持股人，以后这个家爸说了算。爸有个提议，你把姓改成林，以后爸养你，让你当林家二小姐。他现在一个人无依无靠，一定会答应。到时候我就用他铺路，把林氏做得更大更强。不用了，我不改姓。不知好歹，宋之玉，你可别后悔啊！宋之玉女士，请留步。李律师，这是什么？难道我妈还有别的财产又给了宋之一？宋云书的遗嘱我前前后后看了3遍了，里面可从没提过有他的份儿。你这是什么意思？林先生，您误会了，这不是补充遗产文件，这是一张废纸。那李律师追出来是为了什么？我只是有一个问题，想问宋之怡女士，你妈把公司给了你爸，别墅给了养女，就给你这个亲生女儿留了一句老天有眼，你恨不恨？李律师，在我妈眼里，从头到尾就只有我一个女儿。妹妹虽然是妈亲生的，可血浓于水这句话在我家不适用。而且自从将妹妹认回来之后，妈就被妹妹气病了，短短1年就撒手人寰。这样的人，分明就是个讨债鬼。他有什么立场恨呢？妹妹，你说是不是呢？就是，这1年宋家供他吃供他喝，他应该感恩戴德才对。他有什么资格恨？爸，我知道为什么了。当初妈病重，妹妹在医院端屎端尿的伺候，就是为了让妈看到她的孝心，将来好给分财产。但没想到被妈识破了她的陷落用心，最终竹篮打水一场空，什么也没捞着。这样的人心里怎么可能没有怨恨呢？既然满嘴喷粪，那就别张嘴说话。你居然敢打我，你个贱人！你放开我！爸爸救我！宋之玉，干什么？反了你了！你快放开你姐姐！爸，宋之宇打我，你快帮我教训他！你要帮他教训我。宋之义从小在孤儿院长大，本就一无所有。可我林建国现在身份不一样，多少双眼睛盯着我呢？这个时候闹出什么负面新闻，得不偿失。先忍他这一回。静静，我们先办股权转让和房屋转让要紧，之后爸一定找机会帮你出这口气。宋之怡女士，您还没回答我的问题。作为宋云舒女士的亲生女儿，您没有得到任何实质性的遗产，甚至连一句温言软语都没有得到，您怨恨她吗？我妈想要怎么分配她的财产，那是她的权利，我不怨她。宋云舒女士生前交代，如果你能面对林建国提出的改姓诱惑，坚持不改姓，并且不怨恨他的做法，就把这把钥匙交给你。这把钥匙能打开什么？宋云舒女士说，等您找到那把锁，自然知道能打开什么。我的宝贝真漂亮，来，看妈妈这里，笑一个。妈妈，你为什么那么喜欢拍照啊？每天都拍，拍好多好多。因为妈妈爱你，想把你成长的每一秒都记录下来。等以后你长大了，妈妈老了，我们还可以一起翻照片看。妈，你看，这是我6岁生日那天你给我办的那个生日派对，还请了小丑来表演。我当时开心的不得了，晚上都不肯睡觉，非要抱着你睡。你那天晚上还尿床了呢，哭得稀里哗啦的。妈，那都多少年前的事了，不许说了。妈，我从小到大的每一个重要时刻，第一天上学，第一次考满分，第一次上台表演，你都在，我真是天底下最幸福的女儿。傻孩子，你是妈妈的女儿，妈妈当然要在你身边。我回来4个月了，妈从来没有对我这样笑过。妈，刚才妹妹瞪我，我好害怕呀。妹妹，你是不是怪我得到了妈妈所有的爱？不是的，
宋之意，晶晶她无父无母，已经很可怜了，我对她好点怎么了？连这你都要嫉妒？妈，那本相册里有过我们的合照吗？妈，是我抢走了姐姐的母爱，我不配待在这个家，我走好了，我走了，妈就不用为难了，姐姐也不会生气了。晶晶，你永远都是我女儿，谁也不能把你从这个家赶走。你看，晶晶多懂事，哪像你心眼这么小。你要是有晶晶一半懂事，就不会光会惹我生气了。我怎么会生出你这样的女儿？妈，如果你不想要我这个女儿，当初为什么要找我回来呢？如果你心里哪怕对我有一点点爱，为什么在这个家里，我就连呼吸都是错的？妈，这个锁后面到底锁着什么？为什么盒子后面要印这个姐姐的照片？因为姐姐走丢了，爸爸妈妈很着急的想要找回姐姐。如果哪天我也走丢了怎么办？傻孩子，如果你丢了，妈妈就算踏遍地球的每一寸土地，也一定会找到你。当我知道我被亲生父母找到的时候，我太渴望有一个家了。我好想知道，被妈妈捧在手心里是什么滋味。可现实却告诉我，童话都是骗人。妈妈会不会不喜欢我？我如果乖顺一点，听话一点，她一定就会喜欢我了吗？一定会的。你就是宋之意，我是宋家的管家，你叫我张妈就行。夫人让我来接你。张妈好。宋之意，有几句话我得提醒你。第一，你是夫人的亲生女儿不假，但你丢了12年，这12年里是晶晶小姐陪在夫人和姑爷身边，你不要仗着你身上流着夫人的血就能对晶晶小姐不敬。一个养女的下人竟敢越俎代庖教训主家小姐，还真是胆大包天。但是为了跟妈妈在一起，这些我都可以忍受。我明白了。妈，这个力度可以吗？我昨天专门跟按摩师傅学了2手，就是想给您捏捏肩。还是你贴心。你就是之意。妈，之意，这是晶晶。你当年丢失之后，我们领养了晶晶。这12年是晶晶陪我走过那些最难熬的日子。你回来了，我很高兴。但是有一条，你不许欺负晶晶，否则别怪我不认你这个女儿。可是我看到电视上说，有些孩子走丢之后，爸爸妈妈会重新领养一个孩子。妈妈，如果你领养了新的孩子，你会不会就不爱我了？你是妈妈在这世上最亲近的人啊，就算天塌下来，妈妈也不会不爱你的。我就知道，我也最爱妈妈了。心尖尖上的宝贝，最亲近的人。那个时候，我还对母爱抱有一丝希望，但是事实证明，宋晶晶那句话是对的。妈妈对我好像有什么深仇大恨一样，几辈子的仇人也不过如此。妈，我想了想，我还是走吧。走？走去哪儿？你走了让妈怎么办？妈，妹妹才是您的亲生女儿，我毕竟只是个养女，我留在这里，妹妹心里肯定会不舒服的。我不想因为我的存在让您和妹妹生分。妹妹，你放心，我这就走，我不会跟你抢任何东西，房子、车子、妈妈，我什么都不要，求你不要因为这个跟妈闹脾气，妈身体不好，她不能生气。宋之意，你刚回来就想赶晶晶走，谁给你的权利？这个家还轮不到你做主。妈，我没有这个意思，我从来没有说过要赶姐姐走。妈，不关之意妹妹的事，是我自己。夫人，有句话我不知道当讲不当讲。说，夫人，刚才我听到之意小姐在跟别人打电话，
他说宋家这么有钱，当年怎么能把孩子弄丢了？就算是丢了，又怎么会需要花费12年找回来？对夫人您颇有怨气，还说她才是正牌的大小姐，晶晶小姐占了她12年的位置，也该还回来了。妈，我没有说过这些话，我根本没有给任何人打过电话。你可以看我的通话记录，我在撒谎。通话记录肯定是被你删除了，知音小姐。你这拿夫人当傻子啊！张妈在我们家15年了，从不说谎。你如果没说过，她为什么要陷害你？原来他们轻飘飘一句话，你就认定了我是个卑劣的人。妹妹，你怎么能这样想妈妈呢？我要你给晶晶道歉，立刻，马上，否则就哪儿来的回哪儿去。我宋云舒没有你这样满嘴谎话的女儿。既然这样，那你为什么还要接我回来呢？妈妈，我真的是你的女儿。妈妈，今天我们班有一个同学没来上课，老师说他是从孤儿院来的，他因为偷东西吃被院长妈妈关起来了。妈妈，在家里吃东西怎么能叫偷呢？不是想吃就可以吃吗？没了，明天早点来。好饿。宋之意，好啊，宋之意，你竟敢偷东西！没有偷，是别人扔掉的。馒头在垃圾桶里，我捡的，不是偷的。垃圾桶里？咱们院明确规定不能浪费粮食，浪费的要罚饿3天。分明就是你偷了馒头。不是的，院长，真的是垃圾桶里的。宋之也是小偷，就是他偷了馒头，我亲眼看见的，就是他。宋之意，你偷东西还不承认？按照院规，关禁闭3天。什么时候承认错误，什么时候放出来。吃饭的时候就要低头专心吃饭，一句话都不能说。如果在我规定的5分钟内没有吃完，浪费粮食的情况，我给你们好看。宋之意，你好大的胆子，竟敢浪费粮食！院长妈妈，我不是故意的。不是故意的，那就是有意的。你是对我说的话有意见？我没有，院长妈妈。最开始的吃饭时间是10分钟，自从宋之意来了之后，吃饭时间被调整的越来越短。院长好像在故意针对宋之意。我听说上次有人来看上之意了，人家明天就又要来看，不敢动真劲儿的。院长妈妈，对不起，我就是怕5分钟吃不完，吃的太急了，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所有人的做错事情说个对不起就行了，那这个世界还有王法吗？之意，国有国法，院有院规。我说过浪费粮食，第一次要打50手板，伸出手来。之意妹妹，你之前是在哪里长大的呀？阳光孤儿院。孤儿院啊，那一定很苦吧？苦？我听说他在孤儿院可不是什么省油的灯，整天作威作福，谎话连篇，偷鸡摸狗，苦了谁苦不了他。我从来没有偷过东西，也没有说过谎。之意妹妹，我不是不相信你哦，可是院长跟你无冤无仇，为什么不针对别人，要针对你一个6岁的孩子呢？院长没有这样。当时在孤儿院，我受了那么多苦，之后我就算饿肚子，也再也没有翻过垃圾桶。饿得实在受不了的时候，我就咬自己，咬在这里，疼一下，就不那么饿了。可是当初我给妈解释的时候，她却认为我在狡辩，她不信我。我渴望母爱，哪怕只有一点甜，我都会说服自己饮鸩止渴。我曾以为他心中是有我一点点位置，只是后来被现实打了狠狠一巴掌。3天后，宋家给你办认亲宴，到时候你穿得体点，别给宋家丢脸，听清楚了吗？
妈还是重视我的，她专门给我准备了礼服，她心里是有我的。妹妹刚回来，很多事情还不懂。妈，您放心，我会帮妹妹好好学习宴会礼仪的。还是你懂事。妈妈看到你，觉得病都好一半了，不像她，只会惹我生气。妈，你怎么了？是不是头疼了？要不要？还有脸问？你妈就是被你气的。你一回来，家里鸡飞狗跳，你妈能不头疼？我没有想气妈，我只是担心她。张妈，妈的头疼药在2楼柜子里，快去拿，要白色瓶子的那个，别拿错了。妹妹，这件礼服是我18岁成人礼的时候，妈专门找法国设计师定制的，全世界就这一件。今天妈说让你穿我的这个礼服参加认亲宴，我可是帮你好好检查了一下礼服呢。旧衣服也行，能穿。妹妹，你就算是不喜欢这个礼服，也不能剪碎啊！这可是妈妈的一片心意啊！这是怎么回事？妈，你准备的礼服，妹妹说不喜欢，她说这件礼服太旧了，配不上她。我说这是您的心意，让她试试。结果她当着我的面就剪了，我拦都拦不住。不是我没有剪，是她。宋之意，你给我闭嘴！宋云舒这辈子最大的错误就是把你找回来。看这认亲宴也不必办了。妈，我真的是你的亲生女儿吗？我说什么做什么永远是错的，我真的连宋晶晶的一根手指都不如吗？宝贝，你看，这就是我们的家。妈妈，那你住哪个房间呢？我住这个小的，宝贝住这个大的。为什么呢？因为我在这里给你准备了你喜欢的玩具和绘本，还有新衣服。我怎么没有看到？因为在房间里边，所以你看不见。我之前听说张妈提起过，之前妈发动很多人寻找我的下落，但在我回到宋家后，她却一直针对我。难道她是有苦衷的？我得回家一趟。没有，妹妹回来了。虽然你下午打了我，但念在妈把财产都给了我和爸，你连一根针都没分到的份上，我就原谅你。不过这栋别墅现在是我的私人财产，你住这儿不太合适吧？你放心，我这就走。我是为了妈妈而来，既然妈妈不在了，我就没有留在这里的必要。妈，这是女儿最后一次给您擦鲜花，以后可能不会再来了。我看你成天对着妈的遗照难过的很，这样吧，我可怜可怜你，妈房间里那些死人衣服你统统拿走吧，反正她也穿不上了。以后的夜里，你抱着她那些死人衣服，想怎么哭就怎么哭。妈活着的时候给你一口饭吃，你就感恩戴德的不行。现在我给你机会继承妈的死人衣服，你一定感动坏了吧？毕竟那可都是限量版的衣服，即便是卖2手，也够你这穷酸贱货活几天的。你说，姐姐我是不是对你特别好啊？正事要紧，先去妈房间看看有没有锁的线索，她究竟给我留了什么？我去收拾。等一下，之夜，我再给你一次改姓机会。你看，一个女孩子没学历、没背景，在外面能混出什么名堂？只要你愿意改姓，我就让你当真正的豪门小姐。在我刚认亲回来的时候，也渴望过得到父爱，可事实证明，林建国的眼里都只有宋晶晶这一个女儿。既然我爹不疼娘不爱，那就都别好了。爸，你是不是忘了，你当初是入赘到宋家的？不光我和宋晶晶要姓宋，就连你将来死了，也得入宋家的祖坟。你说什么？爸，您别跟他一般见识，气坏了身子不值当。我愿意改成您的姓氏，从现在起我就叫林晶晶。好孩子，你才是爸的好女儿。有的人就是养不熟的白眼狼。
怪不得宋云舒说他当年丢了是老天有眼，我现在都怀疑云舒是不是后悔把他生下来了，还是找死了。宋之意，我这别墅不是你这种穷鬼能进的，我就给你1个小时的时间，如果你不能在1个小时内出来，别怪我上楼赶人。爸，你有没有觉得奇怪？宋之意认亲回来后一直懦弱自卑，今天他变得像换了个人似的。下午敢打我耳光，刚才还敢跟您顶嘴。爸，他会不会有我们不知道的另一面？晶晶，你想太多了。这些年宋之玉吃了多少苦，口碑打多了，都知道伏低做小，家境尾巴呢。他一定是因为今天宋云舒没有给他分财产，气急了，这才生出来了一点胆子，敢和我们作对。不用在意。爸说的对，可能是我多心了。被认回来的这一年，从来不被妈妈允许走进她的房间。她说我身上有灰尘，有细菌，有病毒，有她想到的一切不好的东西。现在，我终于进来了，却是以这样的方式。到底是藏在哪里了呢？在我回来后不久，妈就病情加重，只能住院疗养。我也是那一刻才知道，原来妈妈的身体已经油尽灯枯。如果真的有什么事，为什么不能告诉我？妈，你到底隐瞒了我什么？好熟悉的味道。宋之意，1个小时到了，你怎么还不出来？我警告你，我只允许你带走那些死人衣服，别的东西你一个都不许带走。你究竟在里边干什么？快给我出来！我正在收拾，还有3分钟，催什么催？时间快到了，老天有眼，这4个字到底是什么意思？之意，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我已经不在了。妈妈很抱歉，这一年对你做了很多不好的事，但妈妈这么做是为了保护你。宋之意，到底在里边干什么？我告诉你，房间里除了死人衣服，剩下的全都是我的，你不准动，你知道没有？之意，当你读到这封信的时候，妈妈已经不在了。对不起，我找了你12年才找到。你的消息传来那天，我高兴地跪在地上给老天爷磕了3个头。就在我准备告诉你爸这个消息的时候，我发现了他的秘密。建国，你到底还需要我等多久啊？我好想咱们的女儿晶晶啊！宋云舒那个病秧子撑不了多久，等股份到手，我就让你名正言顺住进宋家别墅，到时候咱们一家3口再也不分开。那一刻我才知道，林建国在外面养了情妇半年，而宋晶晶是林建国和情妇的私生女。他当年把你弄丢根本不是意外，他是想让他的私生女顶替你的位置，继承宋氏家业，怎么可能让他如意？这些年来，我对他全心托付，让他有机会把整栋宋家的下人全部收买，就连我宋氏集团的心腹也都被找理由赶走。我想过和他离婚，可我的身体出了问题，我离不开他买的药。云舒，医生诊断你因为操劳过度，身体多器官衰竭，你不能再这么劳累了。这个你就签了吧，把51%的股份转到我名下，往后公司的事儿我替你操心，你好好养身体就行。好啊，如今的宋氏集团只剩下了一个空架子，他不知道
我在你丢的那年开始，每年都会在海外以你外公的名义为你置办产业。我真正的资产从来不在宋氏集团。之意，林建国生性多疑，如果我对你表现的有一丝好，他定会察觉我为你留的后路，设法侵占。我不能盲信。李放律师是我曾经资助的孩子，他会帮你拿到遗产。我希望你以后远离南城，好好生活。之意，对不起，妈妈爱你。妈不是不爱我，而是太爱我，爱到宁愿让我恨他，也要通过疏远我的方式，降低林建国他们对我的戒心，保护我。你问我相册里有没有我和你的合照那天，我真的差点忍不住和他们全都撕破脸。妈，我从小到大的每一个重要时刻，你都在，我真是天底下最幸福的女儿了。林建国，如果不是你，我的知意不会流落孤儿院12年；如果不是你，我不会把本应该给知意的爱全都给了宋晶晶这个鸠占凑巢的私生女；如果不是你，我不会在知意回来后还要狠心把她推远，让她难过。这栋别墅里面到处都是林建国的演戏，房间里都是他安装的监控。如果我在乎知意，为了财产，林建国一定会对知意下手。我不能拿知意的安全冒险。知意，对不起，妈妈只能用这种方式爱你。妈，刚才妹妹瞪我，我好害怕呀。宋之意，晶晶她无父无母，已经很可怜了，我对她好点怎么了？连这你都要嫉妒？知意，这12年来，妈妈一共给你存了42份产业。妈妈数着日子盼你回来，在你回来后，却只能亲手把你推开。希望你不要恨我。妈，你每一次伤害我，都是在你自己的心上戳刀子吧？你戳了自己多少刀，我就让他们还多少刀。妈，你女儿从来就不是什么懦弱的废物，在孤儿院被欺负的12年，塑造了我伪装隐忍、伺机而动、睚眦必报的性格。他们欠你的，我会让他们连本带利全部吐出来。宋之意，1个小时到了，你赶紧给我滚出来！保安，都给我过来！愣着干什么？还不赶紧破门！宋之意非法闯入，在我房子里偷东西。今天我不把他揪出来送进监狱，我就不姓宋！这种穷酸货，给他脸了！知意啊，爸知道你没分到遗产，心里不痛快。可你我是骨肉至亲，你是爸的亲闺女，我还能真不管你？这饭不打开，有什么委屈出来说，爸给你做主。出来，立刻控制住。不听话的丫头留着也是祸害。宋云舒，你的女儿，我会替你好好管教的，让她知道我是什么下场。爸，您就别跟他废话，他在里面窝了快1个小时，谁知道在翻什么？指不定把妈那些珠宝首饰全塞进内衣里了。这种穷酸货，见着值钱的东西就跟狗见了屎一样走不动道，给脸不要脸。我看啊，还是得来硬的，打老实了自然就跪着出来了。宋之意，我给你3秒钟，你要是再不出来，别怪我这个当爸爸的翻脸无情。1、2。孤儿院12年，我被踩进泥里，碾成渣，人人都以为我是块任人捏扁搓圆的软柿子。可他们忘了，一个6岁的小丫头，若真如他们所想那般软弱，早就被啃得骨头都不剩。可我不仅活了下来，更在成年后成为官方最隐秘的线人进草。我孤身潜入人口贩卖组织，配合卧底，亲手撕开黑幕，帮助官方破获数10桩大案。他们以为折断了我的翅膀，却不知道我早已学会在黑暗中飞翔。从今天起，我不装了。出门！找我？找我？宋之意，你是不是疯了？爸，你快来看，他把我的房子砸了，全砸了！这个贱人！我把房间搞得一团糟，只要他们不愿意踏足，保险箱里的秘密就能保住。宋之意，妈把这栋房子留给了我，那就是我的房子。你一定是因为妈只赏了你一句老天有眼，你怀恨在心，所以就故意打砸我的房子。你这个阴险小人！
昨晚妈给我托梦，说她最讨厌别人用她的东西，我就帮她把能砸的都砸了，让她在天堂安息。我这可是一片孝心，你怎么能不理解我呢？你放屁！故意毁坏我价值几百万的家务，我要让你把牢底坐穿！来人，把他给我抓起来！爸，您刚坐上宋氏总裁的位置，凳子还没焐热呢。您确定要把亲生女儿送进执法队？你猜到时候林建国为独占亡妻遗产，联手养女构陷亲生女儿的投表透标，会让宋氏的股价跌几个点？现在确实时间特殊。各位观众朋友们，我是宋云舒的亲生女儿宋之意。我母亲尸骨未寒，我父亲就和养女串通一气，诬陷我打砸房间，要把我送进监狱。大家帮我评评理，这世上还有天理吗？你闭嘴，把手机给我，给我！够了！不追究你打砸房间的责任，这才对嘛。所以，你这一年的柔顺、听话、善解人事，全都是装的。爸，有其父不有其女，您能在我妈面前装20年的好丈夫，我不过装了1年乖女儿，在您面前，这不是小巫见大巫吗？我刚接手宋氏，现在有很多眼睛盯着。宋之意现在就是个一穷二白的疯狗，跟他硬碰硬，传出去对我没好处。等一切尘埃落定，我再慢慢收拾他。今天起，林建国就当没生过你这个女儿，你给我滚出这个家！正合我意。你就这么放他走了？还砸了我价值好几百万的东西呢！我不开心！我闭嘴！林建国、宋金晴，你们从我身上拿走的东西，12年的时光，1年的尊严，我妈的命，我会连本带利，一寸一寸全讨回来。爸，你就这么让他走了？他砸了这么多东西，价值好几百万呢，凭什么？你还有脸说？要我说都怪你，要不是你让他去收拾你妈的死人衣服，能有这事儿？现在好了，房子被砸了，你满意了？你那张嘴就不能消停消停？我以为他就是个怂包，谁知道他敢动手砸屋子。现在赶紧去找装修队，把这房子给我重新装好。宋氏集团总裁的家里像垃圾场，传出去我林建国的脸往哪搁？快去，还愣着干啥？宋之意，你等着，我不会放过你的。恭迎董事长！恭迎董事长！宋之意女士，我等您的电话等了很久。宋云舒女士临终前交代，一旦您联系我，W 集团的全部权限即可以交给您，无任何保留。陈默，今日起，我正式接手 W 集团董事长职位。现在，帮我办一件事。请说。从现在起，所有打往宋家别墅的装修、维修加服务电话一律拦截，对方什么需求都答应。我要你派人进去，把墙壁、保险柜的所有东西全部取出，转移到安全地点。记住，不要留下任何痕迹。都起来吧。从今天起，商场上全面围剿宋氏集团。我要林建国名下所有产业一个不留。7天，宋氏集团7天丢了整整10个订单，再这样下去，1个月内就得破产。我林建国半辈子的心血就要毁于一旦。爸，那您查清楚到底是谁在背后整我们了吗？总不能无缘无故就被人围剿了呀。我托人打听了，是 W 集团点名要搞宋氏，人家上上下下统一口径，宋氏得罪了他们董事长，可我连 W 董事长是谁都不知道。爸，您说会不会是宋云舒以前得罪过 W 的董事长？你想啊，他活着的时候多强势啊，见谁怼谁，说不定什么时候就得罪了人家。现在 W 董事长回归南城，新官上任3把火，可不就拿宋氏开刀了吗？人死了债活着，倒霉的可是咱们啊。有道理，宋云舒那个贱人，没想到他死了还要连累我。早知道他给我埋了这么大一颗雷，我也罢，人都死了，追究也没用。爸，我有一个主意，咱们去跟 W 董事长认个错，把责任全推到宋云舒身上。反正人都死了，对方总不能跟一个死人计较吧？做生意嘛，和气生财。对方要的是面子，咱们给他面子，合作不就来了吗？对，3天后 W 集团周年庆宴会，咱们去当面赔罪。
只要误会解开，宋氏就有救了。姐儿，这次宴会至关重要，南城所有权贵都会到场，你去买最贵的珠宝，最好的礼服，把自己给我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宋家的脸面就靠你了。爸放心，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宋小姐，这就是单君上您母亲为您寄存的成年礼珠宝。妈，这条项链，今天女儿终于戴上，可您终究是看不到。宋小姐，我肚子突然不舒服，能不能去吧？把你们店里最贵的珠宝拿出来，本小姐要了。宋小姐，欢迎光临，我这就为您安排。不用了，我就要这条，给我包起来。这是我的，恐怕你买不起。哟，我当是谁呢？原来是你啊，宋之意，一个爹不疼娘不爱的穷鬼，也配戴这种珠宝？你配吗？再说了，你带去哪？去菜市场跟人砍价，还是去地摊上淘10块钱3件的便宜货？别笑死人了！这项链戴在你脖子上都掉价。宋晶晶，你们不是要去 WO 集团周年庆吗？巧了，我也去。你去 WO 周年庆？哈哈哈！你知不知道那是什么级别的宴会？南城所有权都会到场，请帖比黄金还难搞。爸费了多大功夫才弄到2张？就你一个连亲妈都不要的穷丫头，恐怕连大门都进不去，你还去参加宴会？我呸！你说的是这个吗？这怎么可能？你怎么会有 WO 的请帖？我不管你是怎么弄到，宋之意，你就是打定主意要纠缠我和爸，对吧？你以为去 WO 宴会就能给我们制造麻烦？你做梦！就你这种上不了台面的东西，就得丢人现眼。店长，你可看清楚了，他妈死的时候就给他留了天有眼，1分钱遗产都没给。这个穷鬼浑身上下掏不出1000块，他根本买不起这条项链。宋晶晶是店里的常客，每年上千万的消费金额，而眼前这个女人穿着就是不同。如果她拿的是伪造的单据，这几百万要是出了问题，我可担不起这个责任。这位女士，请您将项链取下。如果您没有购买能力，请不要随意试戴本店的贵重物品。还真是先敬罗衣后敬人，狗眼看人低。你连问都不问我是谁，就凭他几句话就断定我买不起？我可是 WO 集团奢侈品店的老员工了，就算是集团高管来了，也得对我客客气气。什么时候被这样顶撞？来人，把他给我按住取下来，出了任何问题我负责。敬酒不吃吃罚酒，宋之意，这都是你自找的。住手！妈在信里说过，她在这里给我留了很多珠宝，每一件都是她亲自挑选的，从6岁到18岁，每年1件，从未间断。今天这些珠宝我必须全部带走，谁也拦不住。看来林建国最近吃的苦头还不够，还有心思让宋晶晶来触我的眉头。宋晶晶，我劝你别在我面前作死。今天的事，我心情好可以当没发生过。你现在走还来得及。宋之意，你吓唬谁呢？你算什么东西？一个连亲妈都嫌的讨债鬼，也配跟我叫板？谁在我店里闹事？我要命了！朱总，就是她，这个女的拿了咱们店里的镇店之宝不肯归还，还在这耍横，我怎么说都不听。朱叔叔，您来的正好，就是这个女人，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抢了我看中的珠宝不还，还在这里耍横，您可要给我做主啊！这位女士，我不管你是谁，这件珠宝是宋晶晶女士先看中的，请你立刻归还。这种地方，1件珠宝顶你20年工资，不是你该来的。陆总，你确定这件珠宝是她的？确定。宋晶晶女士是我们店的 VIP 客户，她说是她的就一定是她的。你快把东西还给她，然后立刻离开，否则我叫保安了。宋之意，人啊得认清自己的位置，什么锅配什么盖，什么人就带什么货。朱叔叔，这条项链被他这种穷鬼摸过了，染上了一股穷酸味儿，我嫌脏，我要你们当着我的面把它给我砸了。我不要的东西，别人也别想得到，花几百万听个响，值了。宋小姐大气，宋小姐大气。来人，把项链取过来，当场砸了！宋之意，这就是你得罪我的下场。我看你以后还敢不敢出现在我的面前？以后我见你一次，我踩一次。朱叔叔，这么精彩的场面，你赶紧拍视频啊！我要把他今天这副又穷又横的丑陋嘴脸发到网上去，让全南城的人都看看。宋家弃女没钱还觊觎宝石项链，最后被店员像拖垃圾一样拖出去。我要他彻底社死。宋小姐放心，我保证这条视频明天就上热搜，标题我都想好了。宋家弃女大闹珠宝店，被当场打脸，到时候全城的人都会知道宋之意就是个豪门笑话。你怎么？
宋之意，你别乱来！我爸现在是宋氏集团的总裁，你敢动我一个，我把一切不会放过你的！你敢打我？你居然敢打我！我跟你拼了！宋晶晶，你心思歹毒，要砸我的项链，还要拍视频让我社死。妈教了你20年，你是一点礼义廉耻都没有学会。看来你的坏是坏在骨子里，烂在根上。你这么喜欢拍别人，今天我也拍拍你，让大家看看宋家养女宋晶晶爱吃巴掌的特殊癖好。宋之意，你不能让我死！我要杀了你！董事长，董事长，不可能吧？宋晶晶只是一个普通的富家女，不可能是珠宝店的老板。女人一身地摊货，更不像有钱人。是不是我听错了？对，一定是我听错了。大老板，您可要给我做主啊！就是这个女人，不但抢了宋晶晶女士看中的珠宝，还动手打伤了我的店员，砸了我的店。您看看这满地狼藉，少说几百万的损失啊！这种人就应该送执法队，让他把牢底坐穿。就是，我们珠宝行背后的大老板是谁？那可是眼里容不下沙子的狠东西。之前有人想偷东西跑路，当场就被打断了一条腿。今天这个更嚣张，还敢打我们员工，狠狠教训，让他知道什么叫天高地厚。对，把他抓起来，让他赔到倾家荡产。宋之意，这一次你是撞在枪口上了。就算你有天大的本事，今天也别想站着走出去。老板，您打我，我是为了维护店里的 VIP 客户啊！您凭什么打我？打你，是因为你有眼无珠，竟然敢冤枉宋之意女士。你是把我当傻子耍吗？不对劲，这个珠宝店的老板竟然帮着宋之意，即使对我不利，我还是先撤为好。你们等着，我这就回去告诉我爸，我要让他把你们家店搞倒闭，让你们全滚出南城。朱大远，你被开除了。从今天起，这家店与你再无关系。收拾你的东西，1个小时之内离开。为什么？我不服！我一心一意为店里挣钱，维护 VIP 客户，我到底做错了什么？因为你口口声声要严惩的你，是这家店真正的大老板 W 集团董事长，你要把董事长送进执法队。朱大远，你胆子不小。董事长，我们永远不识泰山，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饶了我们吧，我们以后再也不敢了。董事长饶命，我们再也不敢了，求您别开除我们。我不需要你们跪。珠宝再贵重也是给人戴的，不然它就是一块好看的石头。我今天生气的是宋晶晶拍一下桌子，你们就要砸别人的东西；宋晶晶动一下嘴皮子，你们就当了刽子手。如果今天站在这里的不是我，而是另一个普通人，你们已经在宋晶晶的淫威下成了欺负别人的帮凶，所以我不会原谅你们，也不会同情你们。沉默，店里的人全部辞退，从总部调新人过来接手。WO 集团的门店不需要这种见风使舵的墙头草。是，董事长。静静，怎么了？这是谁欺负你了？跟爸说。爸，宋之意那个贱人抢了我的珠宝，我骂了他几句，他就动手了打我。爸，你一定要替我做主啊！宋之意这个白眼狼，连亲生母亲都对他厌恶至极，遗嘱上都只留下“老天有眼”4个字，1分钱都没有分给他。他一无所有，竟然还敢动你，真是不知死活！我要亲自去找他算账。他现在住在哪儿？他在哪里我不知道，但是我知道他会去哪里。宋之意，一个爹不疼娘不爱的穷鬼，也配戴这种珠宝？你配吗？再说了，你带去哪儿？去菜市场跟人砍价，还是去地摊上淘10块钱3件的便宜货？别笑死人了！宋晶晶，你们不是要去 WO 集团周年庆吗？巧了，我也去。宋之意说他要去参加 WO 周年庆，他一定是冲着咱们去的。他什么都没得到，心里肯定恨透了咱们。他出现在那种场合，能安什么好心？肯定是想要豁出去破坏你和 WO 集团的合作，让您在所有权贵面前丢尽脸面。就凭他一个无钱无势的黄毛丫头，也敢坏我的好事？爸，您别忘了，宋之意在孤儿院待了12年，什么下三滥的手段没见过？万一他在宴会上当着那么多贵宾的面撒泼打滚、哭天喊地，说您虐待亲生女儿，丢的可是您的脸。到时候整个南城的人都会看您的笑话。 WO 宴会恢复，全城的权贵都会到，任何一个闪都会让我林建国成为整个南城的笑话。我不能冒这个险，与其让他乱摇，到时候建制队那种场可不缺有权有势的人，只要让宋之意得罪了其中任何一个，我们就能趁机让他万劫不复。不用我们动手，自然会有人替我们把他碾成渣，我们还能落个大义灭亲的好名声。董事长，这些衣物和珠宝都是宋云初女士生前为您定制的，从您6岁到18岁，每年的生日礼物一件不少，今天已经全部取回，陈列在此。妈，您每年都给我买了生日礼物，
12年12届，您在信里说，您最大的遗憾就是没能亲眼看着我长大，没能亲手给我戴上这些珠宝。明天就是 WO 周年庆，林建国和宋晶晶都会去，您在天上看着，明天女儿替您讨回公道。王总，幸会幸会，以后还请多多关照。这就是南城女强人的上门女婿林建国。宋云舒才死多久，他就把亲生女儿赶出家门，带着养女到处招摇。听说宋云舒没给亲生女儿留下1分财产，就得了老天有眼4个字。可宋之义再怎么说也是婚生子，血缘摆在那儿。今天这种场合，他不带亲生女儿带养女，这不是当众打王妻宋云舒的脸吗？要我说，林建国就是个凤凰男，入赘宋家20年，好不容易熬到老婆死了，亲生女儿在他眼里也成了污点。你们懂什么？我倒是想和他上演父女情深，可他就是个狼崽子。明明是他母亲对他不念一点母女亲情，可他偏就恨上了我，真是该死。今天只要让宋之义的名声彻底坏掉，别人一定会感叹我林建国作为父亲有多不容易。好强的气场，是宋云舒的亲生女儿宋之义。之前听说她在宋家不受待见，今天这打扮不像啊。这个南城商会会长夫人是出了名的小肚鸡肠，要是宋之义撞到她，今天恐怕难竖着走出这个宴会厅了。妹妹，你来啦，姐姐却等你很久了。你姐姐好心的给你打招呼，你不但不领情，还故意推她，你想破坏 WO 集团的宴会是不是？各位，实在抱歉，我女儿宋之义自从得知她母亲的遗嘱里只给她留了老天有眼4个字，什么财产都没给她，她就受了刺激，精神不太正常。今天给大家造成不便，林某在这里给各位赔不是了，希望大家多多包涵，不要跟她一般见识。怪不得林建国不带亲生女儿出席宴会，原来是他有了精神病啊，也算是情有可原啊。妹妹，你推倒姐姐，姐姐不怪你，但这里人多，你伤到我没事，万一发病伤到别人，可就不好了。爸已经联系好了南城最好的精神病院，你去安心养病，姐姐会经常去看你的。说起来，12年前宋之义丢了，宋云舒满城撒寻人起诉，甚至悬赏1个亿购买一条关于宋之义行踪的线索。那阵仗，南城谁不知道？对，我也记得。没想到寻找了12年，1年前终于把宋之义找回来了。宋叔却对他冷冰冰的，临死时更是1分钱遗产都没留给他。这换了谁心里能正常？不过看林建国的样子，倒是对他有几分父女之情。看来我们刚才是错怪林建国了啊！我要的就是这个效果。爸，姐姐，你们说完了，就该你们给我道歉了。我说，刚才是宋晶晶故意往我身上撞，自己没站稳才摔倒的。就凭宋晶一句我推她，你们一个诬陷我精神不正常，一个要送我去精神病院，你们是把在场所有人当傻子？明明就是你推的我，这么多人都看见了，狡辩也没用。这么多人，那你指一个出来，谁看见了？看样子这是有隐情啊，我才不趟别人家的浑水。没人看见是吧？没关系，我有证据证明我的清白。W 集团宴会厅全角度高清监控，360度无死角。刚才发生的一切，录像里应该一清二楚。到底是谁说谎？调出来一看便知。麻烦两位把刚才入口处的监控调出来，投放到大厅屏幕上。我要当着所有贵宾的面还原真相。是女士，不过我们需要向领导申请一下，请您稍等。不能让他播放，不然晶晶陷害他的事就被实锤了。等一下，不用调，不用调，就是姐妹之间闹着玩，何必惊动 WO 集团的领导？太小题大做了。之一，这段时间宋氏集团被戴瑶城针对，我今天是来跟 WO 董事长消除误会，宴会马上就要开始了。这事如果闹大了，传到对方耳朵里，万一认为我林建国在找事儿，我今天的计划就泡汤了。你也不想你妈一辈子的心血就这样毁了吧？你最好给我适可而止。爸，
你说的对，不过您不想调监控也行，让姐姐给我真诚的道歉，我就当这件事没有发生过。不然我光脚的不怕穿鞋的，要是我不开心，再闹出点什么动静，您还要多担待啊。晶晶，知意道歉。爸，凭什么？我没有做错，是他。我说道歉就道歉。这件事过去之后，我让你进公司当部门经理。一句对不起，换一个部门经理的位置，值了。宋之意，今天就让你得意一回。晶晶，对不起。你刚才不是说你没有做错吗？没有做错，为什么要道歉？是我没站稳才摔倒的，对不起，给我吧。原来是这样，原来如此，这养女也太歹毒了，在这种场合陷害宋之意，还倒打一耙说人家推她，这是什么蛇蝎心肠？林建国也是，明知道养女在撒谎，还帮着圆谎，这家子人心真黑，嘴真脏，可怜了那个真千金啊！等母亲什么都没留给他，父亲还偏心养女，被逼到这份上还能思路清晰、逻辑缜密，这姑娘不简单。这个贱人心机深沉，居然当着全城权贵的面摆了我一道。早知道当初就该直接把她送走，一了百了。爸，您看，宋之意穿的那条裙子，可是国际著名大师艾丽的天文摄品，价格不会是偷的吧？今天我就让她知道，偷来的东西穿起来是要被刮层皮的。妹妹，你这件礼服好漂亮啊，是国际顶级设计师艾丽的作品吧？妹妹，妈1分钱遗产都没给你留，你哪来的钱买艾丽的礼服？还是说你是从哪儿偷的？之意啊，爸知道你没钱，想要穿漂亮衣服，可再想也不能去偷人家的东西啊。这样，你把衣服脱了还给人家，爸出面去向店主赔礼道歉。以后没钱花了说跟爸给你，可千万别再偷东西了。要是被人报警送执法队，你这辈子都洗不干净这些污点了。爸，原来你心里真的有我这个女儿啊，真是太好了。我现在就缺钱，您赶紧给我1000万，我好把礼服钱给别人。这件礼服就当是您买了送给我的。1000万？你抢钱啊！1000万买一条艾丽的限量定制礼服不贵吧？还是说爸刚才的父爱只是嘴上说说？这林建国刚才说的慷慨激昂，跟真的一样，你提到钱就哑巴了。这种人嘴上父爱如山，兜里1毛不砸，不嫌丢人。我现在手头比较紧，没有那么多钱。不给钱就算了，下次别说要替我赔礼道歉的话了，招人笑话。这个逆女怎么和我说话的？林先生，你真是好大的排场，在 WO 集团的周年庆上动手打人，你是不把 WO 放在眼里？是谁？我教训自己的女儿天经地义。WO 集团本事再大，也管不了别人的家事。爸，他就是珠宝行的那个大老板，当初在店里都是他帮着宋之意欺负我。是你？爸，我知道宋之意哪来的钱买艾丽的礼服，还能来参加 WO 的宴会了，他一定是被这个男人包养了。宋之意就是靠着出卖身体才换来了这一切。宋之意，你太让我丢人了！虽然你母亲什么都没给你留下，可你就算再苦再难，也不该自甘下贱去当别人的情妇啊！你对得起宋家的列祖列宗吗？对得起你妈在天之灵吗？你敢打我？这一巴掌是替宋之意女士打的，你不问青红皂白就往她身上泼脏水。林建国，你品德败坏，不配为人父。等等，这位是 WO 集团的陈默陈总，就是那位在 WO 集团入驻南城1年来一直主持大局的代理总裁。就是他 ，WO 集团在南城的实际掌舵人，整个南城的商业命脉都攥在他手里。林建国真是疯了吧？在 WO 的地盘上骂 WO 的总裁包养自己女儿，不想在南城混了。林先生，还要动手吗？陈总，我不知道是您啊，要不然给我100个胆子，我也不敢啊！我嘴贱，我该死，求您高抬贵手，饶了我吧！陈总，误会，是误会，我不知道知意是您的朋友，我嘴贱，我该死，您大人大量，别跟我一般见识，求您了。林先生，你要道歉的人不是我，而是他。知意，
爸对不起你，求你原谅爸这一次吧。爸，您这能屈能伸的本事，真是让人佩服。陈总，您别被宋之意骗了。他从小在孤儿院长大，生性恶劣，不但偷东西，还谎话连篇，连亲妈都厌恶他。临死的时候1分钱都没给他，只留了4个字：老天有眼。分明就是觉得他当年走丢是老天有眼。这种烂到根里的人，根本配不上你。陈总，您清醒一点，不要被他那张脸迷惑啊！宋之一女士小时候走失，是她人生最大的伤疤。她没有因此沉沦，没有自暴自弃，而是从泥泞里站起来，成长为今天这个样子。这非但不是耻辱，反而值得所有人尊重。而你，作为她的亲人，不去心疼她的遭遇，反而拿她的伤疤当武器，当众羞辱她。宋云护女士，无论她出于什么原因写了那4个字，都不应该成为你攻击宋之意女士的理由。你的所作所为刻薄恶毒，毫无底线。宋晶晶，你不配站在这里。晶晶，你闭嘴！陈总说的对，你怎么能这样对你妹妹？还不快道歉！愣着干什么？陈总，是晶晶不懂事，我回去一定好好教育她。那个陈总，我斗胆问一句 ，WO 最近一直在围剿宋氏的业务，是不是对宋氏有什么不满？宋氏集团得罪了 WO 集团的董事长，这件事你不知道吗？一定是宋云祥那个贱人得罪了 WO 的董事长，活着的时候给我添堵，死了还要连累我，真是该死该死！陈总，一定是我亡妻宋云舒活着的时候不小心得罪了贵集团的董事长，他现在人已经不在了，宋氏集团现在是我林建国在经营。如果他之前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我替他给您赔不是，请您高抬贵手，放过我这个无辜的人吧。爸，您怎么就这么确定得罪 WO 的人是我吗？你这是什么意思？陈总，我林建国接手宋氏以来，从没有做过任何伤害 WO 集团的事情，可 WO 集团却对我的公司在商场上围追堵夹，1个月之内拦截了我10个订单，这不道义吧？商场如战场，成王败寇，没什么不道义的。倒是爸您1个月丢了10个订单，不是想着怎么提升自己，反思不足，反而跑到这里来哭求求情，让别人高抬贵手，这只能证明一件事，您根本就不是经商的那块料，给您一座金山，你也能败光。宋之意，你一个没读过几书的臭丫头也配教训我？林先生，我觉得宋之意女士说的很有道理，1个月丢10个订单，与其怪别人不道理，不如多想想自己。WO 集团从来不欺负弱者，我们只淘汰不合格的人。爸，你怎么了？爸，我明白了，根本不是宋氏得罪了 WO 的董事长，一定是宋之意没拿到遗产，怀恨在心，故意给陈默吹了枕头风，这才让 WO 死死打压宋氏。宋之意，你口口声声说爱妈，可你现在在干什么？你在毁掉妈几10年心血建起来的宋氏集团，你对得起妈吗？陈默，有没有更快的方法让宋氏集团消失在我的面前？我不想跟这群苍蝇耗了。宋之意，你敢？有 ，WO 集团入驻南城1年，已经覆盖了全市1半以上的产业。今天的周年庆，各行业领头人几乎全部到场。只要您一句话，宋氏集团可以在1个月内从南城商业版图上彻底消失。那就消失吧。陈默，你不能这样！宋氏是我林建国20年卧薪尝胆、忍辱负重才得来的心血，你凭什么因为一个女人就要毁掉我的一切？你凭什么？就凭宋之意女士想要的一切，我都会竭力为她达成。陈默，你不能这样对我！各位贵宾 ，WO 集团今日宣布一项决定：从此时此刻起，凡是与 WO 集团有合作关系的公司，不得与宋氏集团进行任何形式的商业往来。如有违反，WO 集团将立刻终止与该公司的所有合作，并启动全面商业狙击，不死不休。我王氏集团从今天起断绝与宋氏的一切合作。我李氏企业也是全力支持 WO 集团的决定。我商会全体成员一致表态，不与宋氏有任何交集。你们不能这样！宋氏是我的一切，是我20年才得来的心血，你们不能！爸，你怎么了？来人，快叫救护车！可陈默是 WO 的代理总裁，为什么这么听宋之意的命？不像是情人间的言听计从，更像是下级对上级的服从。WO 的董事长从未露面，宋之意是……爸，你怎么样？一定是我想错了。
宋之义不过才刚成年，不可能有能力成为 W 集团的董事长。晶晶，我们走。林建国，这才刚开始。宋之义这个不孝女，傍上了陈默之后，不想着帮扶家里的生意，反而让 W 集团往死里围攻宋氏。这7天，宋氏又丢了15个订单，他这是要赶尽杀绝啊！爸，我早就说过，宋之义这个人小肚鸡肠，在宋云舒死了之后变本加厉，咱们这样硬扛也不是个办法，得找个帮手对付他才行啊。我已经给你妈打了电话，让她过来帮忙。我亲妈王美丽，现在公司困难，我让她带钱过来帮忙周转一下，另外帮咱们一起对付宋之义。他的手段多，我就不信宋之义能翻出他的手掌心。美丽这会儿也该到了。建国、晶晶，我想死你们了。妈，美丽，董事长，林建国那边有动静了，他把阳光孤儿院的院长王美丽请了回来，准备和他联手对付你。王美丽，你终于来了。现在所有演员已经全部就位，好戏马上开始。美丽得益于咱们这些年的筹谋周密，在宋之义回来后，宋云舒派人去调查宋之义这些年的经历，发现他偷鸡摸狗、谎话连篇，对他失望透顶。遗嘱上愣是1分钱没给宋之义留，就给了他4个字：老天有眼。他一定是觉得丢了宋之义，换来晶晶这么好的女儿，是老天开眼呐！宋云舒查到的那些证据，哪一件不是我精心安排？你怎么突然把我叫过来了，还让我带了那么多钱？本来想着等一切尘埃落定，再以你我自由恋爱的方式把你接过来，可现在宋之义那个贱人要毁了我们筹谋20年的计划，我是迫不得已啊！怎么回事？宋之义那丫头能有这么大能耐？妈，您是不知道，宋之义帮了北城新秀 W 集团的代理总裁陈默，还让陈默围剿宋氏。在 W 周年庆上，陈默把爸逼得下跪道歉，本以为受辱能让对方放过我们，可之后 W 集团根本没有停止商业狙击，现在公司都快破产了。这一定是宋之义的主意，他就是想让我们一无所有。宋之义，他做梦！我在孤儿院拿捏了他12年，他就算换了身皮，骨子里还是那条任我拿捏的贱命。建国，我有办法让宋之义和陈默俩决裂。什么办法？你快说。W 集团主办的慈善拍卖晚会，陈默一定会带着宋之义出席。我手里有一种药，无色无味，掺在酒里，喝了就会昏迷。到时候我们混进去，不用我们动手，陈默自己就能把宋之银毁了。妈，您真是太厉害了，我真是期待宋之银跪地求饶的画面啊！林建国最近有什么动作？这段时间，林建国一直在派人调查您的行踪。得知您会参加这场慈善晚会后，他们一家3口也花钱买了门票。我担心他们有阴谋。董事长，晚会要不要加强安保？不用，他们既然出手，必然是有了谋算，只是最后谁进谁的笼子还不一定。林总，这位是这是我的爱人王美丽。哦，之前没有听说过。美丽是我结婚前的初恋，为了等我一直没有结婚，在得知我成了一个人之后，这段时间一直在照顾我，帮我走出伤心。原来是这样，王女士真是幸会幸会。这女人和林建国的养女宋晶晶长得7、8分像，什么婚前初恋，我看是小三还差不多。林建国这个上门女婿的手段真是了得。宋云舒刚死就把情人接回来。宋氏已诚信立誓，我看宋氏在他手里算是完了。妹妹，一个人在这边，我敬你一杯。以前的事是姐姐不对，你就原谅姐姐吧。哎，不行了，你是不是喝多了？我扶你去休息室躺会儿。宋之义，你一个连亲妈都嫌弃的贱丫头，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演高贵？等会儿有个5年没见过女人的乞丐经过，我让他好好伺候你，到时候拍下照片发给陈默，你说他
他还会要你一个被乞丐睡过的破鞋吗？宋之意，你马上就玩完了。宋青青，你想的真美。你没晕，我亲眼看着你喝下去的。我根本就没有碰到酒水，你眼神不好就别学别人做坏事，不然害人害己。老子5年没碰过女人，憋得都快炸了。今天不但能开荤，还能挣10万块，这买卖真是值了。乞丐进去了，咱们等10分钟就带人去捉奸。到时候陈默看到宋之义跟一个乞丐在一起，别说包养了，不把他当场打死就算客气了。宋之玉这辈子算是彻底完了。一个没娘养的野种也配翻身？做梦！建国，你安排的狗仔记者都到位了吗？这是最关键一步，可不能出岔子。你放心吧，门口蹲了3家媒体，全是专拍八卦的那种，只要咱们一喊，30秒内他们就能冲进来。青青呢？怎么没看见他？他被宋之义欺负了几次，这回总算能出一口恶气了。这会儿说不定躲哪儿看热闹呢。你见到我的女伴了吗？她刚才在这边阳台偷气。没有。哎，陈总，你是在找之意吗？我刚才好像看到他跟一个男人往休息室那边走了。陈总的女伴跟着别的男人去休息室，这下有好戏看了。你没发现说这话的是林建国的初恋王美丽啊？要我看，这事儿和他们脱不了干系。不过这宋之意胆子也太大了吧，在 W 集团的慈善晚会上搞这种事儿，不是找死吗？天啊，这声音是之意的吧？确实是之意的。他怎么在里面哭了？该不会是出了什么事吧？真是造孽啊！没想到这林建国丝毫不为亲生女儿遮掩。遮掩什么啊？我看啊，他这是把原配的女儿拉下水，扶持初恋的女儿上位才是目的。陈总，之意这丫头因从小品行不端，找回来之后遭到她母亲厌弃，临死没给她留1分钱。依我说，她接近您就是图您的钱啊！没想到她这么不自爱，现在她又跟别的男人勾搭在一起，真是有辱门楣啊！不可能，宋董绝不会中这种下三滥的招。这种女儿，我林建国宁可没有。各位做个见证，从今天起，我跟他宋之燕恩断义绝。爸，您刚才说要和我恩断义绝。宋之意，你怎么会在外边？你明明应该在房间里面才是。我刚才喝了晶晶递过来的酒，有些闹肚子，就去了一下卫生间。这里是出什么事了？爸，你为什么说要和我断亲呢？没想到竟然让他逃过一劫。晶晶这孩子也真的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宋之意不在房内，那哭泣的女人是谁？是我的晶晶在里面，一定是宋之言这个贱人识破了计谋，故意害我的女儿，不能让他们进去，不然晶晶就毁了。你们谁都不能进去！院长妈妈，您别挡着门，我刚才明明看到宋晶晶进去了，万一她在里面出了什么事儿，我可担待不起。让开！宋之意，这里什么事儿都没有。建国，你赶紧把人都赶走！你们都走开！这可由不得你。天哪，什么情况？宋晶晶的口味也太重了。宋氏集团养女深夜密会乞丐，真是特大新闻啊！你这个贱人，你怀了我的晶晶，我跟你拼了！放开我！你个连亲妈都厌恶的灾星，是你害了我的晶晶，我要让你偿命！这不是你们想要的吗？我只不过是小小的回下礼。王美丽，你还满意吗？宋之意，你这个恶毒的女人，我要杀死你！
宋晶晶，我看你是偷鸡不成蚀把马，我恶毒还是你恶毒？想毁掉我清白的是谁？找乞丐的又是谁？你一样一样说清楚，不能任由宋之意说下去。现在晶晶是受害者，还可以博同情，要是真相大白天下，晶晶就会变成加害者，会被所有人唾弃的。得赶紧结束这场闹剧。宋之意，你抽什么风？明明晶晶才是受害者。宋之意，我看你就是有被害妄想症，才会在受害者的伤口上撒盐。你还有没有良心？别拍了，都别拍了！保安，保安在哪里？把这些狗贼记者都赶出去！事情还没弄清楚之前，谁也不能离开。宋之意，你害我名誉扫地，你别想自己独善安全。宋之意，这事本来是冲着你来的，你却把我推出来害我，亏得我还在你被找回来后对你这么好，你还是人吗？宋晶晶，你刚才说这事儿本来是冲着我来的，所以你知道有人要对付，还是说这件事根本就是你指使的？我不是那个意思，我是说，你少血口喷人！我什么时候指使了？是不是血口喷人？调出监控就知道。WO 集团主办的晚会，每个角落都有摄像头。这不是真的，这是伪造的。不承认，这边还有证据，别装睡，起来说说谁让你来。要是敢撒谎，刚才那顿揍，我不介意再来一遍。是他给了我10万块，让我进这个房间，说有个女人在里面，随便我怎么都行。我就是拿钱办事，我真的不是故意的。你胡说，我没有，明明是你自己鬼迷心窍，想要占宋之意的便宜，跟我有什么关系？我有证据，这是他转给我的10万块，我1分钱还没花呢。陈默，报警，让执法队来处理。之意，晶晶是你姐姐，你不能报警啊！之意，千万不能报警，先让狗仔记者和不相干的人出去吧，咱们私了吧。私了也行，那我要宋氏集团。不可能，宋氏是你妈留给我的，换个条件。那就用宋晶晶名下的那套云顶别墅换她不用坐牢，很划算的生意，不是吗？我知道了，宋之意，你处心积虑设计我，就是想霸占我的别墅。我告诉你，你做梦！爸，您考虑清楚，要么别墅给我，要么明天全城的头条就是宋氏总裁林建国纵容养女下药陷害亲生女儿。您才刚坐上宋氏总裁的位子，经得起这样的丑闻吗？之意，你可能不知道，晶晶也是我的亲生女儿，你们是亲姐妹，她不是故意的，你别做这么绝。亲姐妹，爸，你可别开玩笑了。我妈宋云舒可没有再给我生一个妹妹。至于宋晶晶，她不过是你和王美丽的私生女，婚外情的产物。你怎么会知道这个？你们长得这么像，我随便一查就查到了。爸，你既然不想让我曝光林晶晶陷害我的事，要不我曝光你婚外情骗婚的事，到时候别说宋氏集团，你们3个在南城都别想立足。毕竟我是婚生子，法律和舆论都站在我这边。爸，您想看到那一天吗？云顶别说，给你，明天就过户。我不给，那是我的，为什么替我做主？爸能屈能伸，果然是做大事的人。明天我让律师去办理过户手续。妈，云顶别墅可是我讨好宋云舒那个贱人12年的报酬啊，就这么没了，我不甘心。宋之一这个贱人，我不会放过他的。爸，您派去跟踪宋之一的人有没有什么新消息？我就不信找不到他的把柄。我问问，你那边有没有新发现？宋之意有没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我刚查到一个大消息，宋之意根本不是被陈默包养的情妇，她是 WO 集团的董事长。
什么？我全想通了，为什么 WO 集团突然开始围剿宋氏？为什么陈默对宋之义言听计从？因为他根本不是什么情妇，他是 WO 集团的董事长。宋云舒这个贱人，竟然背着我偷偷把 WO 集团这么大一块肥肉留给了宋之义那个贱丫头，怪不得宋之义遗嘱上什么都没领到，却不哭不闹，还不把我放在眼里。他们母女联手演了一出大戏，把我林建国当傻子耍，好，真是好得很。建国，据我所知，WO 集团是你和宋云舒结婚之后才成立的吧？那这就是夫妻共同财产。宋云之死了，你至少有1半的继承权，宋之义凭什么独吞？妈说的对，WO 集团是夫妻共同财产。宋之印这些年丢失，从来没有参与 WO 的管理，您的份额应该更多才对。WO 应该是我的才对。我以宋云舒的性格，他一定还留了别的房产体系、基金、海外资产给宋之义。我要拿回宋之义手中所有的一切。进来。董事长，林建国的律师主张 ，WO 集团是宋云舒女士与林建国婚姻关系存续期间成立的，属于夫妻共同财产。他要求你返还宋云舒女士名下所有未在遗嘱中具名的财产，否则将向法院起诉你。董事长，林建国那边如果起诉 WO 集团的名声可能会受到影响，要不要先安排调解？可以，正好我也想看看他们手里还有什么牌，竟然要求我返还所有财产。另外，你去帮我查一下南城过去20年所有丢失儿童的档案，越详细越好。我马上去办。宋之义，你得意不了多久了。你从宋家拿走的一切，今天全得给我吐出来。宋晶晶，上次在拍卖会丢了这么大的人，我还以为你不敢出门了呢。之义，爸本不想走到这一步，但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你妈在天之灵要是看到你现在的样子，不知道有多伤心。这是云舒生前亲笔签名的补充遗嘱，上面写的清清楚，宋之义不得继承宋云舒的任何遗产，包括但不限于银行存款、股权、公司、不动产，所有未在遗嘱中列明的财产，全部由我林建国处置。之义，你手里的 WO 集团也该还回来了。这份遗嘱经过公证，具有完全的法律效力，请调解员依法进行判定。根据这份补充遗嘱，宋云舒女士名下所有未在遗嘱中明确分配的财产，确实应当交由林建国先生处置。宋之义女士，您对此有什么要说的吗？这个补充遗嘱是伪造的。你胡说！宋之义，你为了不归还遗产，连你妈的遗愿都要违抗吗？你良心被狗吃了！就是，妈留给你的遗产，老天有眼4个字已经说明了所有。活着的时候就不喜欢你，死了你还想抢他的东西，你就是个讨债鬼。宋之义女士，虽然您与宋云舒女士是母女关系，但法律规定以书面遗嘱为准。这份补充遗嘱明确写明，宋云舒女士名下所有未处置的财产全部交由林建国先生，并未提及您的份额。如果您不能提供证据证明这份遗嘱是伪造的，您手中持有的 WO 集团等资产应当归还给林建国先生。您有什么要提供的吗？之义，法律是公正的，你还是老老实实把财产都交出来为好，我还能顾念父女之情，给你一口饭吃。否则，你给的饭我可不敢吃。调解员，我申请笔迹鉴定，把这份补充遗书和我母亲的真实笔记比对一下。云舒在底下孤单，我这个做丈夫的得让她在那边也有个消遣才是。所以她生前的书信、日记，所有文字材料全都被我烧给她了。之义，你拿什么来对比笔记？拿空气吗？妹妹，我知道你偷藏了妈的遗像，你总不能拿妈的遗像去鉴定吧？你怕不是不知道，笔迹鉴定得用当事人的字才行呢。谁说我妈的文字材料都被烧？竟然真的是宋云舒的字迹！你从哪里弄来的？这是我母亲宋云舒生前写给我的亲笔信，从我丢失那年起，每年1封，一共12封。调解员，这里有我母亲数千句的笔记样本，完全可以与这份补充遗嘱上的签名进行比对。补充遗嘱是真是假，一验便知。调解员，请立刻联系南厂最权威的笔迹鉴定专家，我要把这份补充遗嘱上的签名和我母亲信上的笔记做一个完整的司法鉴定，越快越好。
笔迹鉴定专家马上就到。宋云书竟然偷偷给宋之义写了12年的信，我居然不知道。这1年来，他在我面前提到宋之义就咬牙切齿，恨不得他死。果然全都是装的。宋云书，这个贱人！真香！不枉我这20年来一直模仿宋云书的笔记。宋云书，你活着的时候摆了我一道，把 WO 集团偷偷给了宋之义。没关系，我会把你给他的东西一件一件全部拿回来。只要我咬死这些信是假的，他根本没办法自证。调解员，我怀疑那些信根本不是云书写的。宋之义回来这1年，谁不知道他不得他母亲的欢心？云书活着的时候连正眼都不愿意看他一眼，遗嘱上更是1分钱都没给他留，怎么可能会给他写信？就是调解员，宋之义这个人最会演戏了。他从小在孤儿院长大，缺爱缺疯了，什么谎话都能编出来。调解员，我的当事人提出的是合理怀疑，宋云书女士生前对宋之义女士的冷漠态度，有大量人证可以作证。在这种背景下，突然出现宋云书女士写给宋之义女士的亲笔信，信中内容还母爱爆棚，这本身就存在巨大的逻辑矛盾。说不定是宋之义为了不归还财产，找人模仿笔记写的。毕竟以 WO 集团的财力，请个笔记专家伪造几封信，根本不是难事。调解员，您可别被他蒙混过关了。说了那么多，不就是不想要做笔迹鉴定吗？爸，您信不过我手里的信，没关系，那您总该信得过南城官方网站吧？你什么意思？我母亲宋云书生前曾被南城评为最有成就青年企业家，获奖时的官方新闻、颁奖典礼的照片，以及她作为企业家代表签署的合同，现在还挂在南城政府网站上，全网可查。您不会忘了吧？我把这件事给忘了，现在找关系撤销官网上的新闻已经来不及了。调解员，南城官方存档的我母亲的签名具有同等法律效力，做鉴定笔记，那些签名就是最好的样本。宋之义，妈从心底里厌恶你，她亲口跟我说过，当年你丢了是老天有眼，她没想到你还能回来讨债。她都死了，你为什么还要和她作对？宋之义，你对你当年的丢失一直对云书怀恨在心。云书弥留之际，你在她病床上端屎端尿装孝顺，打着照顾的名义虐待她，你以为我不知道？你根本不配得到云书的1分钱。爸，您别激动，万一激动的脑梗一命呜呼，您的财产可就全是我的。爸，你消消气。双方都冷静一下。这里是调解室，不是菜市场。林先生，请您坐下。再这样下去，我只能请保安了。我认为宋之义女士刚才说的有道理。南城官网上的宋云书签名确实可以作为笔迹鉴定的样本。笔迹鉴定专家已经到了，既然补充遗嘱的书面材料存疑，那就现场鉴定，是真是假，一会儿就能大白天下。现在请专家入场。这位是南城司法鉴定中心的资深笔迹鉴定专家赵教授。赵教授，麻烦您了。我爸切的那么像，那个老东西可别看出什么来了。根据司法鉴定结果，林建国先生提交的补充遗嘱系伪造，不具备法律效力，因此，宋之义女士目前持有的所有财产均合法合规。林建国先生无权要求分割或收回。这份遗嘱明明是宋云书亲手签的，你们一定是串通好了才会颠倒黑白。爸，赵教授是官方指定的笔迹鉴定专家，从业40年，从未出过1次错，您就别演了，挺丢人的。再说我妈手里有多少财产，您比谁都清楚。可您忘了一件事，我现在得到的一切根本不在她的拥有资产。说不定是宋云书趁我不注意偷偷转移了财产，这有什么不好理解的？你想错了。WO 集团是我母亲以外公的名义，在我成年之前就替我置办好的。他们是外公留给外孙女的财产，从来就不属于宋云书的遗产，您无权收回，更无权分割。你想以夫妻财产的名义夺取我手中的资产，这条路从一开始就走不通。以你外公的名义，宋云书，你防我居然防到了这种地步，你好狠，你好狠啊！宋之义说的是真的吗？别说没了，公司也要没了，现在连 WO 集团的边都摸不着。爸，你说话呀！你给我闭嘴！林建国，你入赘宋家，辛苦布局20年，不就是为了有朝一日将宋氏取而代之吗？可你有问过宋家同不同意吗？现在我已经收回了云顶别墅，下一步就是你夺走的宋氏集团。宋之义，
我不会让你如意的。这个你说了可不算。还有一件事你们理解错了，我妈留给我的遗言“老天有眼”4个字，说的是在她有生之年能把我找回来了，让她有时间给我留好后路，是老天有眼。而我借着她留给我的资产，让你们得到应有道报，也是老天有眼，你说是吧？什么？建国，你不是说万无一失吗？那我们现在怎么办？王美丽，你别急，你的账我也要开始清算了。董事长，这是您要的南城丢失儿童近20年的档案，包括报案记录一部分未解案件的最新线索，一共327份。那些丢了的孩子，那些被偷走的人生，我会一个一个帮他们找回来。而那些恶人，我将亲手将他们送进监狱。李律师，你去帮我办一件事。经过我的商业绞杀，宋氏集团不得不宣告破产，我趁机低价收购，宋氏集团彻底回到我的手中。林建国，竹篮打水一场空的滋味不好受吧？谁在哭？为什么被关在这里？我们被拐来的，那个女人说要把我们卖进山村，我们再也见不到爸爸妈妈了。你能救我们出去吗？求你了！我这就出去报警，救你们出去。你们等着。宋之义，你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既然你这么喜欢多管闲事，那就让你知道知道什么叫自找苦吃。就是那天，我被王美丽安上偷窃的罪名，关进了小黑屋，3天3夜，没有水，没有食物。等我被放出来，再去看地窖的位置，那里的铁门不见了，地面被新土填平，上面还摆了几盆花。那几个孩子，我再也没有见过。从那以后，我在王美丽手下学会了装乖、装怂、装可怜。我要活着走出去，这样才有机会找出他犯罪的证据。我在成年后离开孤儿院，主动联系了执法部门，成为边外线人劲草。我主动走进最危险的贩卖窝点卧底，帮助官方救回了50名孩子，捣毁12个人口贩卖组织，将30个穷庸极恶的罪犯送入牢牢。可我始终没有找到王美丽的犯罪证据。我现在借助 WO 的财力，全力调查王美丽的经历。只要她犯过罪，就不可能没有痕迹。我倒要看看，你的狐狸尾巴还能藏多久。董事长，董事长，出大事了！董事长，林建东、王美丽他们在 CBD 楼顶开了直播，现在全网都在转。各位网友，我林建国活了大半辈子，没想到被自己的亲生女儿逼上绝路。宋之义他丢失12年，回来就把他妈宋云舒气死了，现在他又来抢走我的一切。今天我就让大家看看这个不孝女是怎么逼死自己亲生父亲的。苍天啊，你开开眼吧！林建国演得不错，感情饱满，声泪俱下。只可惜剧本太烂。董事长，要不要让法务部发声明澄清事实？不用，我亲自去会会他们。既然他们要演，我就给他们搭个更大的舞台。美丽，这样真的行吗？万一宋之义不吃这一套？放心，我这些年用孤儿院院长的身份在网上煽动舆论，谋取利益，从未失手。更何况现在我们已经一无所有，只能拼这一把。你照我说的演就行。爸，那些成功人士都最怕舆论，到时候宋之一为了名声，肯定什么条件都得答应咱们。好，
各位网友，宋之颖自从被找回来之后，他妈就被他气得旧病复发。他在病床前伺候的时候，故意端烫药、打翻药碗，虐待他妈。他妈早就知道他是一个坏种，临终前只给他留了4个字：老天有眼。庆幸宋之义当年走丢，是老天长眼啊，才让我们收获12年的清闲时光。我原来是不信他是天生坏种的，可现在他又来逼我，霸占我的公司、房产，我是真的活不下去了。建国，你不能想不开啊！你要是跳了，我也不活了。求求大家帮帮我们转发，让所有人都看清宋之怡的真面目。这样心狠手辣的人，怎么配当南城龙头企业 WO 集团的董事长？他连亲生父母的生死都不顾及，怎么可能会把我们这些平凡老百姓的命放在眼里？宋之义，你来干什么？您不就是要我来看您演戏吗？我来了，说吧，你们要怎么样才肯停止这种造谣行为？很简单，我要你手上所有资产60%的股份。宋之业，60%的股份1分都不能少，只有这样我才会关掉直播，从此不再提这件事，否则你就等着被全网网暴。到时候 WO 集团的股票暴跌，股东问责，你董事长的位子还坐得稳吗？你自己掂量掂量。房子没了，公司没了，我们已经穷途末路，没有什么可失去的了。可你不一样，宋之义，你现在有钱有势，拥有那么多，可输不起啊。宋之义，你现在答应，大家体面收场；你如果不答应，爸从这个楼顶跳下去，明天全世界的头条都是 WO 集团董事长逼死亲生父亲，你一辈子都别想洗干净这个骂名。别过了，你别出来，你快回来！宋之义，我数3下，你要是不同意，我就跳下去。1、2。我同意。你说什么？我说，我同意给你60%的股份。算你识相，宋之义，你早这么痛快，哪来这么多事儿？股权转让协议我可以签字，但我有一个条件。什么条件？你们的直播给我和公司造成了巨大的负面舆论，我会召开新闻发布会澄清所有事实。到时候你们必须当着所有媒体的面承认直播内容全是捏造。如果你们同意，发布会结束后我就签署转让股份；如果不同意，那股份的事儿免谈。结果他一看，只要大部分到手的股票也关系到咱们的收益。成交，我们配合你开发布会。明天新闻发布会，我们不见不散。董事长，我们查到王美丽这些年一直与一个代号叫老蛇的人贩子保持密切联系。这个人贩子主要活跃于南城及周边省市，涉嫌拐卖儿童至少33名，而王美丽就是他的上线，负责提供中转站和藏匿点。董事长，我们追踪到了老蛇的藏身地，他为了戴罪立功，供出王美丽就是20年前臭名昭著却从未落网的人贩子美仪。我见过网上发布的美仪通缉令，和王美丽长得并不一样。那是因为美仪20年前去 W 做过整，改头换面，回国后以阳光孤儿院园长王美丽的身份重新出现，就此潜伏起来。王美丽美仪，好一招改头换面。另外，我们还调查到林建国从王美丽那里曾拿到了一种慢性毒药，无色无味，长期服用会导致五脏六腑缓慢衰竭，服用者与操劳过度的症状完全一致。你是怀疑我妈的死有蹊跷？我调取了宋云舒女士的住院病历，住院诊断是多器官功能衰竭，但当时因为林建国阻拦了进一步检查，称宋云舒女士只是操劳过度，气血两摧，静养即可，没让做其他治疗。3个月后，宋云舒女士去世。所以，我妈不是病死，是被林建国和王美丽毒死的。这只是初步怀疑，毕竟宋云舒女士已经死亡，不能再做检查。我有当初照顾我妈时她吐血的血衣。陈默，你一会儿去医院做一下毒物检测。是。李放，你把所有证据整理成册，一式3份，1份提交执法队，1份提交检察院，1份留在我们手里备用。是。
新闻发布会照常进行，我要当着全世界的面揭穿他们的真面目。美丽，宋之义手中所有财产60%的股份，那是何等庞大的财富啊！等发布会结束，签完正式转让文件，咱们就重回巅峰了。不，比巅峰还巅峰！到时候南城谁敢看不起我林建国？建国，等拿到股份，咱们可以请宋之义吃顿饭，缓和关系，然后趁机把他迷晕，送到山区去，让他这辈子都别想再回来碍眼。到时候剩下那40%也迟早是咱们的，毕竟死人可不会继承财产。还是你有手段，到时候他人没了，股份就全是我们的了。妈，您还是太厉害了！爸要是早把您请过来，我们说不定早就成了南城首富了。宋之义女士，网上传言您逼死生母，现在又要逼了生父，请问您作何回应？宋总，您是否真的已经和林建国先生握手言和，并同意将 W 集团60%的股份转让给林建国先生作为赔偿，弥补对他的伤害？关于网上的传言，我今天正式回应，那些全是捏造的。另外，我不会给林建国1分钱。宋之义，你明明在楼顶上，你亲口答应我的，你想出尔反尔吗？我答应什么了？你们有证据？你们想空手套白狼，也得先问问法律答不答应。你们看到了吗？这就是宋之义的真面目。他昨天承诺的，今天就当众反悔。这种人连亲生父亲都骗，还有什么是他做不出来的？这样的企业家，这样的企业，怎么值得人信任？林建国，我从来没有承诺过给你1分钱，请你不要空口白牙冤枉我。宋之义就是个白眼狼，吃人不吐骨头的恶魔，这种人根本不配做人。宋之义女士，如果林先生说的是真的，请问你为什么这样戏弄他？难道是因为你是 W 集团的董事长，所以就这样愚弄别人吗？这个人还是你的亲生父亲，你的良心不会痛吗？记者的工作是反馈真实情况，可不是只听信一面之词。我们华国的传统美德都是尊老爱幼，你这样不孝的人，怎么能担负起社会责任？有什么资格当 W 集团的董事长呢？你说的对，大家难道不好奇12年前的我为什么会走丢吗？肯定是因为你这个坏种乱跑，才会被人拐走。我有什么好好奇的？有些真相可能和大家想的不一样。沉默，把证据放出来。这笔钱是林建国的情人王美丽转给人贩子老蛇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让老蛇在商场里把我拐走，造成意外走失的假象。我是林建国亲手策划丢失。王美丽不就是最近陪着林建国出席各个宴会，陪伴林建国直播的那个初恋吗？这怎么可能呢？宋董，虎毒不食子，林建国是你的亲生父亲，怎么可能会策划把你弄丢？就是，你不能仅凭一张转账击破，就凭空编造这种阴谋论。林建国为什么要丢掉亲生女？是因为他不想宋家的财产落在我头上。在我丢失后，他把自己和王美丽的私生女宋晶晶以养女的身份送进了宋家，成为宋家唯一的大小姐。天啊！这么说，宋晶晶真的是林建国和王美丽的亲生女儿。这个宋晶晶可比宋之义还大1岁，宋家真是引狼入室啊！要真是这样，我不得不怀疑宋云舒女士的死亡是不是也另有隐情啊？不是这样的，宋之，你污蔑我！关掉，快关掉！最让我无法原谅的是，我妈宋云舒根本不是病死，她是被林建国从王美丽拿的毒药毒死。我是宋云舒女士生前的主治医生，当时宋云舒女士身体情况十分不理想，但林建国阻止我们做深入治疗，只让开点补气血的药物，最后宋云舒女士不治而死。但宋之怡女士最近提供了宋云舒女士的血液样本，我们重新做了检测，结果显示宋云舒女士体内含有长期积累的乌斗碱成分，这是一种慢性毒药，会导致多器官衰竭。简单说，她是慢性中毒致死。林建国，你是否真的为了发展财产毒害了自己的妻子？请给我们一个解释。不是这样的，这都是宋之义伪造的，是他在陷害我。宋之义，我一个孤儿院院长，清清白白几10年，哪里来的毒药？你分明就是在栽赃陷害！大家理智一点，不要被宋之义的花言巧语给蒙蔽了。王美丽，你说的对，一个普通的孤儿院院长确实不该有毒药。但如果你不只是孤儿院院长，你就是美姨，华国通缉了20年，却始终逍遥法外的人贩子。你胡说！我跟他长得一点都不像。当然不像，因为20年前你在林建国成功入赘宋家之后，拿着他给你的钱去 W 国做了整容手术，
削骨填充，拉皮换肤。你改头换面，回到南城，摇身一变，成了阳光孤儿院的院长王美丽。你潜伏在孤儿院20年，表面上是收留孤儿的院长妈妈，背地里却把人贩子老蛇送来的孩子通过黑市卖到全国各地。我12岁的时候，亲眼见过被你们拐来关在阳光孤儿院的地窖的孩子。爸，你们都是罪犯，我不要被连累，我不要。林建国、王美丽，你们涉嫌故意杀人、拐卖儿童、伪造遗嘱、投毒等多项罪名，现依法对你们执行逮捕。宋之义，你等着！我就算坐牢出来也不会放过你！你跟你妈一样都是贱人，你们宋家全家都该死！宋之义，我的生活都被你毁了，你不得好死！我后悔都不会放过你！林建国、王美丽，你们就安心接受国家的制裁吧。至于报复，你们没机会了。林建国犯有故意杀人罪、拐卖妇女儿童罪、诈骗罪等数罪，判处无期徒刑，剥夺政治权利终生。王美丽犯有故意杀人罪、拐卖儿童情节特别严重，合并执行死刑，立即执行。妈，您给我定制的成年礼我自己带上了。你在天上看到了吗？你一定看到了。林建国、王美丽全都伏法了，妈，您可以安息了。妈，我想你了。